后来这个很快这个事情大家就搞清楚了，说这个录影实际上是一年以前的，去年六月份的，但当时已经连着一个月这个加零了，所以当时这个情况是不光陈时中，几乎所有的政治人物也都参加很多类似的公共场合，也都是当时处于那种情况，所以这个时间点的问题就已经很确定了那然后才发现这个国民党觉得那个时间点的这个事情就打不下去了，所以才转移这个目标嘛，去打这个所谓女陪侍的问题那这个是完全是这个在没有把前后这个事件的背景、这个过程、参与的人搞清楚的情况下某种意义上是朱立伦、赖世葆自己添油加醋来做的这件事情打的这件事情，那当然也就是打歪了嘛。那你打错了、打歪了，你就道歉就好了，你就不要硬凹嘛。那现在明显的就是朱立伦和赖世葆在硬凹嘛，他有错不承认，有人有错没什么关系，每个人都犯错，尤其在媒体的现在这个世界，很多网络的信息出来，你要很快的评论，难免就有一些错误嘛，判断错误嘛那但是他如果是朱立伦作为国民党的主席，在公开的媒体上对另一个政治人物做这种人身隐含人身攻击的评论，这么样的这个快速的评论，这么样的这个没有查证的情况下做这种评论的话，那你要承担责任嘛？你讲错了你就应该道歉，对吧？你如果是坚持不道歉，那我认为这个陈时中是可以告他的，因为这某种意义上他是对人是一个人身的污蔑，是一种攻击嘛。对，说有女陪侍范觉妹是啊，这是第二一个问题。那第三一个问题，当然了，昨天的这个这段影片。几乎最早是在中国的这个网络上流传出来的嘛然后马上在台湾的这个一般的这个群组里面开始流传，而且在韩粉里面都已经放了，粉味好重啊，有女陪侍啊，是啊什么什么的，所以花天酒地啊，所以这个是不是说是有人在设这个局然后这个想要污蔑陈时中，要趁机把陈时中搞下台，这个是一种可能性，确实是有，我觉得有人可能有这样的企图那说不定就是共产党设的这个局嘛那另外一种可能性，说不定就像刚才那个刘教授说的有实际上有人设这个局，他也不知道是谁设这个局，但是朱立伦、赖世葆自己这个跳了这个坑自己这个瞎打误撞，反而把自己名声搞坏了我觉得这个可能性也确实存在从某种意义上，就是朱立伦是见猎欣喜，就像偷鸡不成这个反而蚀把米了，是这种状况。我觉得他就是想要趁着这机会去酸一下陈时中，想制造一个这个打击对象，然后可以顺便的这个打击一下民进党政府。他朱立伦实际上是有这种见猎欣喜的这种心态了，但是我觉得他真的是有点偷鸡不成了。对，偷鸡不成蚀把米。我告诉你。你说你还有你还有脸辩护吗？因为朱立伦他不是主动讲的，他是媒体问他的，是啊，他的评论他不是主动讲，那媒体问他你也可以不讲啊，也是啦，你的评论，我的意思说他不是主动就说，哎呀好高兴的，我要自己很想讲也没有，那才笨啊，对，不是主动讲，被动讲这个话才更笨哈。我其实想要讲的是说，其实刚刚那个刘教授他是说我们被利用了嘛。他是说有人要打击陈时中，国民党笨笨的去当打手被利用。那他为什么这样讲？我觉得他有所本因为他昨天跟陈时中有通过电话。那陈时中昨天下午在记者会也被记者问到说，你看卫福部从那个王必胜的事情到你这个影片流出，而且去年的影片为什么现在流出？是不是政治斗争？陈时中没有否认他的讲法是说他觉得有这种感觉。那所以你看从陈时中昨天是不是跟刘教授有讨论到这件事情？因为他们又在那边编织了，他原来要把他导到说是刘鸿生跟陈时中两个套招，不是套招啊，不是套招，我不是我觉得他们会想一下说为什么这个影片到现在才流出来。总而言之呢，这个真相就是这么回事就像文杰说的，陈时中呢交培比较广，而且他的人很好，认识人多，而且当天因为刘鸿生认识陈时中，其他人都不认识，一定的嘛。那么吼，哎呀，你认识部长，你拜托他来我来。
我来之后那个其他人都不认识，都要这个照相，然后结果出门以后一个影片出来，然后朱立伦不了解状况，不沉住气，然后自己上当，朱立伦现在自己满头包，这才是这件事情的经过嘛，对不对？我们就可能被利用，但是关键就是这个影片是谁丢出来的？我觉得是民进党里面要有的陈时中，他说是民进党人，人家刘鸿生说里面全部都蓝的，刘教授讲的啊，他里面都蓝的，他也不是个绿的、啊。他刚刚讲说国民党被利用啊，那国民党不会被自己利用嘛，一定是被民进党利用、啊。民进党他的意思是说国民党中计了，就是你国民党上当了，这个出来第一时间跳起来骂陈时中，果然发现原来不是那么回事，所以以后你看到跟你的政敌有关的影片，不要太高兴，马上跳进去，不要太快评论，自己就被你评论错了，你应该道歉。朱立伦的问题是他评论错了还不道歉，对，还在那里说现在不必谈细节，是什么家伙啊？明不是个男子汉大丈夫，还饭局妹变成饭局内，赖世宝是老了吗？赖世宝他的确是老了啦，就是这他也理论上，我就觉得这些家伙第一时间都想急着出来提款，为什么？因为蓝营的群组里面热传。他想说，我赶快搭个新闻热度，赶快出来讲几句话，我就把这个名气给框到我自己的辖下了嘛。但是他没有想到，就是事情没有笨人想的那么简单哦。实际上，到了后来，你看他们全部人，我昨天碰到所有蓝营，每个都在讲薛湘川，就是因为他们群组里面都说赶快拿薛湘川出来当挡箭牌。可是薛湘川他就是饭后态度不佳，他就是。父亲节吃个那个地瓜饭，怎么就下台了？所以对，那个父亲节最后还变成来电打铃，对你知道吗？哈，那句话真的太著名了。而且那个蓝鹰的人要陷害人也不那个，就是群组里面随便上，那是前天晚上出来的嘛？对，礼拜三晚上，前天下午傍晚出来的，然后晚上群组里面我也半夜三更也接到了，然后那个还有朋友说，哎，等一下卫福部就会发表声明了，这个不是现在的如何如何，双方就在那里啊、这个攻来防去的，你知道吗？然后呢，最后哈、朱立伦跟呢赖世宝两个人呢，再加上中国时报，中国时报用头版头条写有女陪侍，哎，这个有女陪侍哦，我来跟很多观众可能不太清楚，那是八大行业的一个条件啦、啊我来跟观众朋友说明一下，一个很简单的方式，我现在各位都有去海鲜摊去吃过，那海鲜摊有时候会有酒醋小姐这种，可他们一定不会坐下来。为什么他们不坐下来？因为一坐下来就会被指成是你就变有女陪侍的店家，他就完全不是餐厅，他就会变成另外一种性质，他可能就会被开罚、因为我们以前也是做相关 pub， 我以为你做有女陪侍，我们是做 pub， 所以我们那些那个酒出来，他也都是一定要站着，从头到他必须要把制服换下来，签下班了，他可以坐下来喝一杯小酒，这样子休息一下，所以会有这样子的差异。所以有女陪侍要有牌照才行。哎，他有特殊的牌照，而且经由特殊的法规的管制，就是现在会被列为八大。那被讲成有女陪侍的人，到底是荣誉还是？他当然会非常的不爽。所以我们昨天第一时间就发现不对，所以蓝营现在也在换梗啊，他们现在都在打陈时中抽烟的问题啊，今天都在问到底什么时候要让他戒烟啊，卫福部要不要辅导他戒烟什么？就他们发现糟糕，前面的梗出大事了，所以他们赶快紧急换梗，继续打往一个很偏的方向。我想这些检讨都是可以啦，就抽烟当然是可以检讨嘛，是不是违法抽烟？可是很明显，跟你一开始趾高气扬要打的东西就完全不一样嘛。好歹你要针对前面那种非常嚣张的时期所讲出来的东西，稍微表态一下，不好意思，我们搞错了。对啊，对啊，这个我觉得是这很基本的事情。你现在反而变得很受不了，所有人都看你国民党那边闹笑话。对，这真的很好笑。当时李庆安还开记者会道歉，而且我如果记得没有错的话，他还哭了。在这个记者会上他还痛哭过，因为李庆安觉得自己也是受害者。因为他相信的那个爆料人，对不对？我觉得那件事情，李庆安确实他的相信，我觉得是有一些理由的。因为那个爆料的人跟他说是嘛，对不对？但是那件事情最糟糕的还是郑丽文。他就是在节目上说就是徒刑者，所以他才被民进党开除了。对，他居然又连接起来了。对，他节目里面讲是徒刑者，那个没错啊什么的，所以民进党就开除他党籍，然后他就主动退出民进党，还就做城市烈士。被开除党籍的话，他要不要加入民进党？
而且呢，江启臣应该发动开除他党籍哈，胡乱说影响民进党啊，国民党形象，影响国民党形象。国民党最近这是很奇怪，好像有那个神明在上，这个指引他们，整个党都在糊涂蛋一通啊。自从进了那个法拍屋那个开记者会之后，朱立伦就干了这个事情。各位啊，这个继续在我们的大新闻一五二当中，集结所有正义的力量，把台湾的民主列车。要加油往前踩，而不是倒退，被这些力量给扯后腿之后，我们的未来将没有任何的光明。